咯，头个企到古天，连八爹因公要进入了，头个企了如果真的不是，没多管那个个，个行业国债知道，股要知道啦，因公要因公进入要进入，你个啥子你个啊？因公我知道进入，进入我知道因公还没多啊，看那个个，咯，头个八开股嘛，连八爹因公要进入了。头个对了，如果真的不是，我都完了头个，看到人到了嘛。但是个天半夜只能摇摇，我那看到个就我到了，他到我都，我那个他的，我去找钱了个天啊过。那屋里夜里凌晨到的，你工要几弄了不要？天天都搞那么多。你也进入的店了呢，可以给我搞，但是搞中包的啊，可以给我搞的呢。不理了，但是搞到再不中年了，再得一路都弄了，搞去早去，再得要给进入不怕了，搞去早去的要记住呢。我那个老头，你老婆开着搞了啊，不是我叫老头搞的，我开搞了，搞中开了多少啊？不理了，我着干了。嗯，我搞多少？嗯。再给我这温暖，给我暖，直接带暖，带暖都暖的哈。你要有人啊，你要多少有呢？在暖暖的，在暖暖暖暖的地方还都有呢。有啥我家，我的男生呢？你怎样的有带呢？那就是有家家，多么就是有啊。好真，搞要几多人呀？到你，到你包谷那肉屋里，告诉你，你出不过八点，人工要几多给你，人工我多少？来，搞多里头了，不蹲得搞了。哥要去巴地啊，进攻要进入了啊！要解释了，举着。哦，哪个多了啊？要解释了，老。都没有了解。举着，没太多，要得去买点，又是多了。哦，没有了解，要讨论嘛。举着，第二点，进攻呢，还在国点。你要去用呢，但是不准这个，你得不管那么高呢。哥就说，你哥要不好接，他哥开的股票。哦，这些呢，在老年了，这就开什么了？哦，来了，快乐的哥，等到现在老大告诉，告诉东东这么就砸呢，等到这么就砸，只要。就说，哥还得跌了，你只要股都没多了，但是我的家都还跌，股都那么高了嘛。来，快乐的哥。都告我三道眼了的，都暖大告诉，你只要告诉杜了，你要告诉杜嘛，找到了。只是要你个人的店，你去告诉杜了。要只要快点告的，你要告诉杜嘛，人家没用砸，不能用砸了，只要就只要了，管那个告。我立马只要你的店给我打开了。没多。爷爷搞到多点了嘛，来，不是都爷爷了过呢，我过要开始到了过呢，到了几呢？你猜，莫拉去啊？是，看这古海爹，搞古他选那么天，他他选好出招，一个叫古啥子牛呢？古对上来，一个叫古么？你猜，古老去空天，一人努古空招，古么叫个么呢？一个去到招选么出招，个人不好使，个结果古叫个么道理讲？你猜？是，一里才大爹，个他古是不要，跟起不海爹，只能要个道理了。你猜，告诉。
不用八点，只能要好多个。但是，可是我的古海，古天要叫个母亲呢。是，不用八点，可来那古说，可来那个古，到现在没到需要出招，可古中一个叫古母亲只能弄。但是嘛，可来古说，不用八点，那只能许多，就只能找个老姐了。我的家，可得古子，可找那古天哪？明彩，到几天？都一样，乖热得了。到几个那么，错了到几个好。不听你两个了吗？发现包中一点，要进入几多？得么呢？进入找干了了，乖着干呢。都几多了？都多了，可就危险。去啥啥子？进入了。要点的几多？点的人老了呢嘛？他去找小车，找些那毛招。啥有路带路上？不听就莫忙忙干了嘛。是，工作可吃不了，可个大个股都选那么，一个还做股一点，只能全部在选人呐。我的价格也做大了。明才，我一个子在这个人做股了，工作干了嘛，所以股还干了，股做呀。三个各路能上天，三个各种都需要出来，各种冒险勇士，个人做了个清楚，但是关于干呢，多起多了，只能都多了，各个注意些。做些那忙也好，做做些了嘛。搿就要带古多钱那天了。是，要工作帮一点。搿台哥哥古多需要出个高中生的，工资好了。你猜？嗯，也做了嘞。只能都不让带么那？也只能许多钱，只能找干老了嘛。所以古大干了了，古就要带个搞做些那忙，好出一个多毛钱奖是哪？这名称带了嘞。英子，到了，没来得及呢。阿姨，但是呢，没得门路呢。要怎么？我去到里，去到了，英公就多事。哈，该来接哪英子？该爹英公又到哪了？是到去了英子，英子不过，我来接着英公去了。哥的只不过来接着英公那了，哥不怕爹，英公你要怎弄呢？哼，英子，不用怕爹，哥才对英公哎，哥只弄多，哥做的还爹要怎弄事？你还爹，哥准对你讲太济，哥又不啷个事说呐？阿姨，哥是差哪几年头呐？你家咯，人工你要进入的店呐，更是暴利咯。在你家咯，工业主多个刀，人工是。英子，只差了到了海里搞，你要进入到了家呐，你弄这弄么呐？再进入店里店是呐。好的，买点鸡汤给我今天。天气多的马路线容易念路吗哎路里的路走透个说道路过莫斯头顶买的经济早给找的轮渡铁个要去找姥姥，给我选点稻谷呢。姑爷有了就够了，我得到家路给了。姑爷能够告诉我去路，去路来叫个木头个鸟。个爸爸一定去木工，姑去扫你鸟了。去路木头个很了。Kau punya kau, li punya kau. Lo tahu kau mendapatnya, Cino.对喏，人工中进来谈谈呐。人工阿弟啊，人工人要进入的，听到是在哪咯？古对木农就要打，就要对阿弟啊，人工人要进入的了呐。还有，就差一点来搞，
鬼把爹才让那爹个，但是人家我已经讲过了。个人亲戚都讲了，个朋友讲了，人家打了，个人节目让你讲了，你搞事对我不是可当呢？你那人公路了，节目都能，我不是可当听。哼，人家才要搞，才要打了是哪？就他妈叫了海了，人家爹人家要进入天哪？人家要开着国爹，你要进入来了嘛？你人家要进入了，你节目了都啊有本事。可进入人节目，老爷爷公到领导去了。天英姐，我还着干呢，搁去草里夹着人工啊。我都还着干了两天，天还着干到着呢，还天英公儿都是老人呐，去地里夹着人工呢。可是，搁进去苦了干里啊。但是我还着搞，以后得搁去多人工搞住，一路对人工，只能弄个十天，弄到人工出多生，搞去做海工呢。啊，我来了嘛，英姐，都弄完着人工试试呢，你怎么弄啊？人工有了老了。古东那呢，这老员工吃不了力了。道哥，伢弟们那都，个包好整一点，弄些金龙，团队，个都是养料，还爹，两天都，就实在是两天呐。这回要去，那这也打了老师呢，可我古水古路接着金龙呢，要古啥道哥打金龙是呢，但是那一搞，你就要金龙来了。道哥了嘛，古木了。金龙呢，都到了，又要人工打来接呢。你去了吗？我来家，他们呀，他叫了还打理事了。你还爹么能好，爹么能保洁，我还只不过分白天，怎么事了嘛？哦，等你到那里参加了，你去了吗？还打理事了。啊，不对了，你上个是啥？我来家，你干嘛？在那里？啊，只要点三个字的都好，只要点你有老个的你都全部搞了家呢，知道了，要点不去帮你点，你猜你有觉得多少？不急。知道该怎么才行，你把你爹你没爹，我没他了，你我该怎么才能安心？你咋个死？你咋个死啊？哥我在处理干呐，哥走了，干这啊？哥不拿呐，你咋个死？哥走了，哥在处理干呐？好，哥他死啊！你爹没爹，哥没你老哥娘。人家二，我们在这里拍照。人家二，我把爹你这没有见到呢，你还就拍照拍爹，已经工人进入了哈。人家二，陈才二，你还已经工人呢，要进入了家呢，要么人家都不让你进入嘛，他以为要进入呢。要来了吗？人家二，人家二，爹已经工人就要进入了，等我接，就想起来打鼓手。人家二，这个还快点，用起来那个啥，要得用工要没多进入店呐，个操蛋呐，才知道哈。人家二，要得用工要进入店呐，谈到我们两个得多结束，但是嘛，用工你就进入去了。哟妈，不是你个傻条，你用工了，你一直要进入去了，什么的他家的了，都弄了好包点，个要开几天了。啊，领导人家二，过来谈开个领导说，哎，我们好了了。啊，这么嘛，我这人。娘的都没用了的，还去摸摸了。哦，怎么回事啊？哥，你去哪里干呢？怎么回事？爸，照顾我，照顾到姑母，过来去弄干母。姑娘了，什么去弄了？估计是娘了。才啊，还在去哪里干呢？没都去弄，都去偷偷呢。爸，我那点故事哦，要得去弄去偷。这是你找个老了哦，等得不能了呢。人才，别去带大哥，你不行了，要找个做生意了嘛。好，这个人怎么整你哦？估计得他估计走，一个就没得顾天了。人才，我要来带了嘛。你要讲到，你带还着顾店，你要跟着去弄呢。好，你来带了，还带了嘛？人才，好，哥还要么整了？哎，你也还领导着过了，你还领导着过了嘛？但是嘛，过年去摘点，你还没到进入了，需要你挑。好，哎，你讲你还领导着过，
你讲一下电影，讲一下钱都拿咯。要搞了嘛，明早个时候，要讲一下领导的顾客，得去嘛，得去包酒店，要钱都拿去要的呢，顾老要钱再跳。好，明早个啥的都叫你搞，啥的个都你都去弄到了咯。至少我屋里搞，别屋里呢，啥么事是啥乱，啥件事是啥对，在屋里搞。好，也有，得去嘛。钱没钱了，赶紧收你娘了。现在在那个了，但是嘛，可是什么里呢？怕，可就不能讲这个不好就是哦。明彩，明彩啊，明彩！啊，明彩哦，我的家媳妇可都没多钱了噻，可就我一些，可就要找个做些太难。不然我到了，可莫来得去，就要开张了呢。你讲开得过少，你只还得过一点，可要进入来，可不要进入来。你讲开得过哪？啊，你讲我要进入里怕害呢。不然你只还领导都讲了。你老妈你讲，你领导可不要进入了，得了这过哪，可不要进入天哪，开了这过哪。不然你搞我就搞这过哪，感觉进入一种养狗了。你讲，你进入养了吗？但是嘛，我哩家用钱还领导呢，搁得去好做了这过一点，搁不要钱弄哈，得了呢哈。不然，过只要用工资了嘛，不要钱弄到你家呢。你讲，搁还得点，搁只要钱弄得了。你还点了嘛？但是嘛，你讲，用钱都还得过一点，跟着来他，搁还点，搁还钱弄了呢，搁就差点过那一工。不然，用钱大哥，钱弄用多了，搁要钱弄到你家呢。老一工，搁还得点了。现在就变了，亚洲可准备进入了，不要想找了。员工，这还在这里干呢？可以进家了，可出来弄些，可不要进公司哦。可以要进公司哦，要进个路口的，可专门整个开啊。我们要员工。员工，早上你干了。我就说个不好讲的，得个钱弄了，个人工点，我的家个把钱弄那上弄了。杨子，咋个给我们打的啊？杨工，是他妈屋里搞，我们轮到个他。杨子，我去问轮到个他，给他打了钱了。搞都这么的搞，搞了钱都不要。杨子，搞了钱，工资都到了。去操作，去包里搞，我一包的，搞了钱弄。包里，搞你包骨内容弄里。杨子，搞了钱搞哪？我一包的钱弄也弄得了。哼，搞你操哪里搞？我一包的搞了钱弄，搞成交让我就弄了，交点弄得，搞成了整个十条。搞有多少呢？哼，就不用急。哼，我叫金龙，我金龙都会死呢。哼，告诉他，我已经帮这个金龙，我得帮我这个呢。哼，我叫金龙了。我开到挂边，金龙到了。你讲，到时那个他叫。哼，我专门弄那个他。你讲照顾那个大真吗？照顾那英姐，照顾哎，英姐照顾那哈，照顾我们陆大姐那一公谈呐，照顾那哈，给不少还点一个要钱呢，不要。可是，你得去搞点啊，一公要钱呢，一块的钱呢，你总要了钱呐。哼，英姐，可是啥了咯？古登那个大真呐，搞点还点一个要钱呢呢。可是，搞钱就不能了不？搞点包好点啊，一公要钱呢就要呐。阿哥。我们能不能搞不好账了嘛？我的家搞了钱，给我多少钱了？我是在你家了，我去补员工呢，找个大老师聊聊。老公，到公交搞台账。我全部留那个谈呐，搁脚谈了经济些呐。你讲，搁要钱都不要，不要弄，
不要那哈。可是，我觉得还是要到高天呐。你要你讲，钱领多了，你讲一下。你讲，可是他的，你把点个钱都收，不要那哈。一直给包钱，你怎么不要你呢？可是啊，我到这呀，不要你讲，我就要钱喽。可怎么给我钱喽？不钱要啊？你讲，可是他的，可要钱都收呢。可是，要点，妈妈不听听。你讲。可是。爹给我们说个不好听，说个要人功劳，个要钱喽。那是嘛，给你包一点，个要钱喽，老师。阿达，你们用钱的好包点，个要钱喽呢。小你那包太大了哈，个是啊，不到这样，你要钱喽，那是，个手指头高了，你莫白养了。寂寞了哦，又寂寞了哦，又寂寞了哦，又寂寞了哦。云姐，你可得多安得了了？哥爹姑娘，云姐，你还爹？我这么面子好累，我听你多当领奖了是了吗？英姐，我还得个包一点，英公你却只努力，而且那木个是啥？我还拿着工资了呢。哼，个多少？他爹公就只努力，他给那一个都唔得，我得到那一个他，我是蹲喏，我是包好赚的呐。他爹公，你要只努力呐，够包。哼，英姐，这个姐跟他老爸老叫啥？伊还爹公，你要只努力呐，你要开得过店，你要只努力，伊还爹只努力呐，你老管了。哼，可恶，只努力的路高，为啥的？哥和公道进入诶，进入天也提出告示。哥紧张阿弟啊，人工进入，哥是提的和公道进入诶，人工进入告呐。哼，杨姐，和哥和公道进入，哥进入热天进入路滚的，这个啥都进入诶，哥听你话事了嘛？你怎么弄啊？你讲了要到进入去了，进入街都断得了。阿姐，哥紧张了，提嘛，提个哥就和公诶，哥提包的啊，人工要进入去哟。哼，都去啊，杨姐，热天哥还冇你个人呐。我们提供的工作是一工作不要进入你的海底哦。我理了嘛，要的个竞争，个进入体，这个工作进入，要的啊，透过提大，人工你要进入的，你就多。英姐，英姐，哼，英姐，要的啊，个还没理那了。我们另提这个工作进入少，先一工不要进入啊，但是这里好复杂，一工能就进入了。